小朋友开心来回奔跑，穿越隧道喷泉，全身瞬间湿哒哒。有的人拿起水枪四处扫射，小朋友们嗨翻天，玩得不亦乐乎。我是第一次，好玩，就是他们喷水的时候会有一点激烈感。啊，会觉得今天天气太热了吗？不会，我才不会，因为有水。 台中潭雅神中科公园的免费戏水区只有夏日周末限定开放，有各种喷泉设施，还有两把大水枪，成为热门的玩水景点。每年吸引百万游客。这几天天气炎热，一大早家长就带着小孩来玩水消暑。哦，热啊！今天会到36度，哎，这暑假才开放。哎呀，啊这边蛮好玩的，虽然短暂，小的孩子就够了，可以放电。 都让小朋友玩水，他很喜欢玩水，他的设施还有场地，还有周围啊，可以都可以休息，有庇荫处这样子啊，对啊，因为不用管他，他就自己可以玩翻了。除了公园的戏水区，台中的水乐园一早也是挤满了游客，迫不及待想要下水，跟着人工大海啸在水中游玩，沁凉消暑又刺激。暑假快开始了，但是天气就这么热，来这边消暑一下。小朋友已经在里面玩水了，一直喊着很热，然后一直。 想要吃冰凉的东西。这两天高温难耐，预估玩水人潮突破10000人次，比上礼拜增加了20000。业者还推出泡泡趴活动来迎接夏日的消暑人潮。新闻蔡队林世新台中报道。立刻下载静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